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这个工地来混票子啊，工地的集装箱调试，有问题就搞问题，没问题，就没问题啊。看看哪几台不行。一共几个箱子？那2个嘛。那个我们还没接电。没接电啊？刚到啊。刚到，不是，我说哪几个刚弄过来的？刚那边只有1个，这些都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8个。8个，这个9个。9个。这个10个。10个。10个箱子是全是刚调过来的是吧？不是刚调过来，是调过来好久了。他那2个应该，他那2个的空调应该是有。因为这个工地的集装箱啊，它有的时候调来调去啊。多数的这个空调啊，容易漏伏或者一拆一窗容易缺伏啊。这种情况下呢，我们就到工地上来混一混，然后检查啊，主要是检查。走嘞，调试空调嘞，别看了，走，先把空调调好的。做空调了？哎，对，就你们集装箱的是吧？你这爽，集装箱屁股后面就是河，钓鱼蛮好。看这个人。让你调试空调来的，你这像大老板来巡视一样。是啊，干嘛？我内机开了。干嘛？哎，我内机都开了，管子怎么没接啊？没调，咱就不说了，我的个妈呀！你这个好歹你把管子接上去，让我来调，你这管子都不接，我都开机了，赶紧关掉。这台美博 MBO。管子都没接，那刚才我们看的那几台都接了，这台是个单独的一台。咱把它接起来，把那个头子重新做一下，别掉了。这空调是咱当年卖给他的吗？应该不是吧？是的吗？是。好，把头子做一下，重新接。工地上的空调就是这样，五花八门的，有的时候你也整不准。幸好刚才我在室内，胡师傅在室外啊，要不然这还容易跳闸呢。我们做事是玩归玩，闹归闹啊，玩笑归玩笑啊。像这种你接上去，基本上就是99%都没有效果，所以说必须得重做，把管子给它割掉，重新做掉它。哎呀，这餐巾纸，餐巾纸有水，还有水的。昨天下雨的。他昨天就到了。等会儿看看这台空调缺不缺伏啊？正常这样修一下，做一下头子。如果是缺伏冲一下的话，这个活的话是2张啊，2张这个票。因为什么呢？你修复这个头子，正常收费你的50、80是要收的，然后再给你充个制冷剂，100多块钱，反正一起2张票子肯定要收。装空调啊，有很多细节。你看胡师傅在干什么？这就是细节啊！因为那个管道怕它有脏东西在里边，所以要给它喷一下。所以很多人为什么讲同样的空调，哎呀，为什么我买的效果就不行？为什么人家买的效果就那么好呢？这玩意儿就是遇对师傅了，知道吧？遇对师傅了，你看他给你处理的干干净净，那你这旧空调一装啊，遇到合格的好师傅啊，立马就变成新空调了。这种脏东西你不处理干净，吸到那个毛细管或者压缩机那边啊，容易堵塞，效果差啊，甚至有可能让你要换空调。你看我是不是做事多认真啊？口子给你喷的干干净净，蜡子头又是柴做的，堪称完美。这台空调你说效果能不好吗？包括所有的空调。你只要安装师傅不用心，马上就可以让你这个空调厂家口碑炸裂。你假如说啊，我开个玩笑说，假如啊，格力1万个安装工啊，这1万个安装工，他外面的阀门只给你开80%啊，不给你开100%，或者给你开70%，它也可以制冷，也可以制热。但是它效果呢，就是差那么一丢丢，因为它阀门没有开完，制冷剂流通没有那么顺畅啊，容易产生急流。这种情况下，空调效果就会差啊。它有冷气有热气，但是就是达不到最佳的效果。然后很多用户他就会想，哎呀，我这空调这格力也不行啊，美的也是一样，你给它开一半它就是不行，大金也是，你只要给它开一半它就是不行。
所以说，一个合格的安装工啊，非常的用心对待用户，这才是关键，知道吧？甭管你是新空调、旧空调，只要他用心装，效果就能展现出最佳的一面。我一说这话吧，你们肯定又要问我，小哥你是这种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是这种非常优秀的，只要从我手里装的空调，那几乎都是200%的效果，都超出你的想象。现在打的是制冷状态啊，集装箱里边室内温度还是比较高的。缺几个？哎呦我的妈！我让你问你充壶缺几个，你这个啥意思呢？4个嘛，这个天3个就行了，你比4个手指头，你这不糊弄外人是吧？咱做事可以要讲究实在，知道吧？做人要实在。这是叫阿弥陀佛，保持沉默。这个天的话，今天3个压力，制冷状态下3个压力就行了。不是我比手指它多比了一个。装来。这台还行。可以，这台确实效果还行。这台空调不行，这外机风扇电机卡着了。你看，压缩机也不对头，这声音。关掉，把这个关掉吧。所有的空调我们都看过了啊，经过研究决定啊，研究来研究去。第一台呢是那个管子憋掉了，然后重新做加制冷剂，剩下的那个7、8台呢，其中有3、4台啊制冷剂缺的1/3，有一台缺1半，然后全部给它添加上了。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了，反正混个小千把票回家就行了。这个年头呢，出来就是讨生活的啊，只要把自己活的生活啊过得漂亮啊，家庭和谐就非常的完美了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